碎边缝合法和缝合法其实是一样的原则，在画之前都要先想好怎么样混色，还有它的明暗效果是什么。不一样的是，碎边缝合法的笔触可以不规则，更活泼一点，每一个色块的周边稍微有重叠，留下一些画笔制造出的留白也是没有关系的。以上是基本介绍，接下来就不多做说明，大家能专注观察碎边缝合法和上一支影片介绍的缝合法有什么相同或者不相同的地方。